就到这儿，读了10分钟。来我家喝酒吧，可不能。那好嘞，那师傅去你家来，那说情况的那还来去，那上午去啊。我还没去就解散，就因为你们来就解散啊！我爱理解。干了3天，干个啥不能长久点？哎，我这个相眼微笑，没法弄，懂不懂？你看，年根啊，过年都在家忙的，啊，都是忙的，哥姐们，是不是？所以说，不挣钱咱每天弄这个着的，每天弄这不行啊！我不得去买货的，我准备往河南跑一遭，我去看一下。别人也都没人啊！哎，他这个大舞台，我跟你说啊，哥你们都不弄了，不是我先解散的，是不是？啊，我去河南，昨晚没直播，是不是带着妹妹跨年去了？我那也还没直播啊。莹莹，你光吃饭你不接几个啊？一天天的就，你也卷草莓吧？草莓这个。草莓这个我跟你说啊，哥你们，他为啥弄一车他就不干，不好弄啊！看的是大镜子的。今年这个你家咋弄的？我这两天想的我一黑也没睡。伙计们给出个主意，是不是？9.9块一斤草莓，哪9.9块？要不买菜吧？买啥着？你家干的哥你们，你光在纸上画饼啥不行？是不是？我在想呢，我一个人干，哎呀，干吧，各弄吧，啊，各弄吧。我热开啊，你看这家9.9块，进这买吧，闲实点的。现在这都特别闲实啊，特别闲实，哎，咱不提你任何人哥姐们，是不是？你一个一个弄的啊，一个一个弄的，是不是？不要提任何人，干好自己就行了，伙计。你比狗屎强，你不要夸我，我这个不能夸哥姐们啊，我这一夸会飘的啊，就跟个气球一样，嗖就飞了。哎，我明天拿的大土豆，我明天去拿大土豆的。去哪拿大土豆啊？你让我去买菜的，哥姐们，让我去买菜的。草莓已经卷开了，哥姐们。你既然你买9.9块，咱估计蒸完了啊。你那就是啥的，以那个硬溜的，懂了没有？你那以那硬溜的，咱蒸完了，哥姐们。啊，打比方咱蒸10块，看车跑过去拉回来，啊。卖9块钱，9块8，那叫绿天了。啊，给我弄30块，找土豆味，不要管了。师傅明天干啥？明天我想去河南一遭的啊！我看上我这个3米7，我去河南啊，河南我去买1辆挖机，明年准备大干的。我反正的早的了，再去弄个狗机的哥姐们，为明年铺地。对。哎，明年大概呢？如果明年18个，不，这已经今年，如果今年再18哥姐们啊，我就出远门打工了啊。开吧。然后。车弄回来以后，然后我就去看看卖啥，我就准备进货啊，不管卖啥，哥姐们。到底附加有人没有？早了你先跟我去的啊？你嘴那么说的好呢，还没干呢。哎呀，我这个对我自己哥姐们，他说还好几年了，知道不？我也想好的，谁不想好？
感谢我奋斗大哥，先做。先做再说。元旦也过了，这个就是你看干这个最迟干这个腊月初10你要开干的，再不干吃了，初10干到20就行了。都被你嘴说不好了，好呀，我今年我比他好干，找不着？初6开始干吧，买水果。水果肯定得买，肯定得买。这年的这个苹果，我去山里边，我打个电话问，俺这我这价钱你给我打包来，伙计们，知道吧？哎呀，谁跟我不跟我，现在谁不让谁跟我了，伙计们啊！全部解散，我一个人说话就挺好，啊，一个人挺好，不累，是不是伙计们？啊，我感冒好啊，方豆哥啊，感冒好的米稀两嘴儿，这不是跟着我这个徒弟，我全部让他全名啊，你看见没有？一个人干好自由行。我再说歇会儿，我就开始收拾啊。今儿这个撞车时候我谁也没找，吃草莓吧，让李子过来。是看你就没有肉的9块9，你是狗谁吃了？狗谁吃？买进狗谁吃？这个奋斗不吃酒，不吃酒能吃饭不能？能吃肉不能？能吃肉不能？我不会多买的，让我买的水果，你买我的吧，找不着？非人这说这肥水不流外人田啊！感谢我用户195，南门老。